你最近失眠了，这段时间工作特别辛苦，压力很大。那天躺在床上，你感到很焦虑，脑海里思绪翻腾，你想着我必须好好睡上一觉，明天工作才有精神。但是越想到这个，你就越清醒。先是对工作感到焦虑，然后对家人和同事不满，最后对自己失望。第二天，虽然你表现得还行，但你感觉糟透了。你觉得自己的表现并没有像期望的那么好，但是最令你感到害怕的是，失眠很可能再度发生。在你回到家之前，你已经想好要如何帮助自己入睡，好好泡个澡，早早上床睡觉。尽管你很累，但身体并不习惯那么早睡。结果，你躺在床上迟迟无法入睡，你慌了，心想：糟了，又失眠了。接下来这种情形经常发生，即使终于睡着了，你也仍不能逃脱失眠的折磨。几小时后你就醒来，然后辗转反侧。只有6小时了，赶紧睡呀！最后5小时了，快睡！闹钟响了，你挣扎地将自己拖下床，想到又是疲惫、无助、昏昏沉沉的一天，不禁愤怒和沮丧起来。醒醒，头儿喊你呢！失眠模式已经形成，你越来越担心失眠，结果焦虑导致你经常睡不着，漫漫长夜，越是努力越睡不着。失眠已硬生生地成为你生活的噩梦。难道我真的只能这样继续下去了吗？不，你需要练习正念睡眠。正念睡眠。正念包括我们对身体、感觉、想法和各种方法的意念和觉察。一天之中，什么时候应该做什么事，觉察环境对自己有什么影响，我们的身心处于什么状态，我们应该做什么，这些都是正念。应用正念睡眠可以培养正确的睡眠习惯，依靠自救就能解决失眠问题。依据哈佛医学院20年的研究和临床实践，练习正念睡眠，你不仅可以克服失眠，睡个好觉，还能精力充沛，心情愉悦，做事更有效率，能更好地处理负面情绪以及压力引发的头痛、肠胃问题、焦虑和愤怒，能增强免疫系统功能，改善健康。在正念睡眠帮助下，100%的患者声称改善了睡眠，更有90%的患者减少或停止了服用安眠药。不仅如此，正念睡眠没有任何副作用，更安全和经济。从统计结果看，平均需要80分钟左右才能入睡的患者，练习2周之后，20分钟内就可以入睡。学会运用正念把握睡眠和身心，你将认识到克服失眠的关键在于你自己，你会更加自信，这是身心健康的基础。哇，这么好啊！练习这个要多少钱呀？跟我谈钱，先来一键3连吧。正念睡眠需要你建立信心，每天花一些时间和精力投入，不断练习，这就是你要练习的代价。治好我的失眠，我包养你一辈子。我们开始吧。练习正念睡眠，先要了解睡眠的5个阶段。你闭上眼睛，经过几分钟轻松的清醒状态，意识逐渐游离，身体开始放松，昏昏欲睡，这就是你进入的第1阶段的睡眠。你的肌肉紧张感减轻，呼吸和心跳速度放缓，体温下降，眼睛转动缓慢，出现了一种更缓慢的脑电波模式。经历了几分钟的阶段1后，你将进入更深的睡眠阶段2。你的身体更加平静，越来越脱离外界，这时容易被唤醒，被称为浅睡眠。在这里，我们的大脑能整合记忆，并且进行身体修复，提高运动技能。经历了阶段2的40分钟左右后，你就进入深睡阶段，阶段3和阶段4。这就是睡眠的关键，深度睡眠。在这2个阶段中，包括呼吸、氧气消耗、心率、血压在内的生理活动会降到1天中的最低点。深睡时，我们几乎对外界毫无意识，所以很难醒过来。即使醒来，也会感到迷迷糊糊，又睡过去，一会儿就将醒来的事情忘得一干二净。睡眠质量的好坏取决于深度睡眠。睡眠的生理修复功能
大多产生于这一阶段，比如生长激素分泌的增加。生长激素能提高比赛成绩，但在体育比赛中是禁用的。其实我们的身体就能分泌这种激素。另外，深度睡眠能提升我们的免疫能力，这就是为什么这次新冠大感染，还有平时的感冒发烧，很多人只是多睡觉、多喝水，没有吃药，身体也能恢复。45分钟的深睡后，我们又会重新回归到阶段2，几分钟后便进入快速眼动睡眠 REM。 这时我们的眼球会快速转来转去。快速眼动睡眠是心理和生理的活跃期，我们更容易从这个阶段清醒过来，醒后思维也比较敏捷。这个阶段能帮助我们整理记忆。如果快速眼动睡眠不足，会引起焦虑、易怒和注意力不集中。一个完整的睡眠，我们渐渐从阶段1过渡到阶段4，然后进入快速眼动睡眠，整个过程大概90到120分钟。睡眠良好的人会经历4到6次这样的睡眠周期，5%的时间集中在阶段1， 50% 在阶段2， 20% 在深度睡眠， 25% 在快速眼动睡眠中。不管几点睡觉，睡眠始终会保持这个循环模式。睡眠初期，深度睡眠阶段持续时间更长，有时会持续1个小时，而快速眼动睡眠仅仅持续几分钟。然而，随着夜越来越深，深度睡眠阶段会越来越短，快速眼动睡眠越来越长，我们的睡眠会越来越浅，也更容易清醒，直至最后一次睡眠周期。快速眼动睡眠可能会持续1个小时，因此我们的大部分的深度睡眠都出现在前半夜，大部分的有梦睡眠和浅度睡眠出现在后半夜。一觉醒6次或更多次是正常的，我们通常几秒钟内又会重新入睡，隔天早晨就忘了自己清醒过。所以不要因为半夜醒来而有心理压力，继续睡就好。如果你不得不熬夜，建议犯困的时候先睡3-5个小时，等深度睡眠结束再完成剩下的事情，这样就能最大效率地保证自己的睡眠。那为什么我会失眠呢？失眠的关键在于你面对失眠的想法和行为。失眠分短期和长期，每个人都会因为生活中的各种原因短期失眠，但有一部分会转为长期的慢性失眠，因为他们一遇到失眠就焦虑、忧心忡忡，于是采用错误的方式强制调整，而这些方法实际上却加剧了失眠。比如提早上床睡觉，在周末更晚起床，坚持我要努力睡着，睡前在床上看书、刷手机，睡更长时间的午觉，用酒精助眠，白天喝大量的咖啡提神。这些方法会加剧失眠。在几周的失眠后，你就将床与失眠、沮丧联系在一起。所以改变面对失眠的想法和行为才是关键。而对于抑郁症和焦虑症患者的失眠，在进行药物治疗或心理治疗的基础上，同样也可以采用正念睡眠进行辅助。有些抑郁症和焦虑症正是由于失眠引发的，当失眠的问题解决之后，抑郁症状和焦虑症状也就消失了。那我失眠的时候能吃安眠药吗？如果你是因为一些事情产生了压力而暂时失眠，短期服用安眠药是可以的。这种情况，安眠药可以防止短期失眠恶化为慢性失眠，但不能过于依赖，不能过量，也不能长期使用。安眠药通常有耐药性，而且会有副作用。许多研究都表明，安眠药会让你白天出现轻微睡眠不足的症状，昏昏沉沉，甚至还更严重一些。因为安眠药会减少你的深度睡眠、快速眼动睡眠，增加第二阶段的睡眠量，因此你在晚上也许可以更快入睡，更容易保持睡眠状态，但你会睡得更浅，睡眠质量也会更差。有不少人会渐渐对药物产生心理依赖，认为不吃药就无法入睡，试图停药反而会加剧他们的焦虑和失眠，而且需要一再提高剂量，这就陷入了永不停息的恶性循环，还容易引起其他副作用。即使你真想吃药，或者已经在吃药了，也要尝试这些正念睡眠的技巧，先改变面对失眠的想法和行为，练习几天之后，看看自己身心的变化再决定。在哈佛的临床实践中，有 90% 的患者在刚接受治疗时都在用药。通过这些技巧，他们在6周之后已经逐步减少或停止了安眠药。怎么改变对失眠的想法和行为呢？
首先要树立信心。我们在焦虑症的自救2中也提到，信心非常重要，信心本身就是一种药。我们不讲玄学，大家都知道安慰剂效应。大量的研究数据表明，几乎所有的健康问题，包括焦虑症、抑郁症、疼痛、发烧、头痛、高血压、失眠和关节炎，大约1/3的患者在服用安慰剂后，病情有所好转。实际上，大约1/3受疼痛折磨的患者对安慰剂的反应就像吗啡一样，能镇痛镇定。这说明只要你对正念睡眠有信心，你的睡眠就会改善。同样的道理，信心不仅仅在健康方面很重要，在工作、生活、修行和学习中也非常重要。第二，我们要养成助眠好习惯。第一个好习惯，定时起床。有时候我们很忙很累，到了晚上已经精疲力尽，脑子都断片了，倒头就能睡着。这个时候不需要任何技巧就能有一个好睡眠，这就是一个好习惯。想要一个好睡眠，必须要注意睡前清醒，就是从起床到睡觉前的这段清醒时间。清醒时间越长，接收日照时间越久，身体活动越多，体温起伏越大，睡眠的欲望就越强，我们就睡得越好。这是身体的自然规律，你也会入睡得更快，半夜醒来的次数和时间都会减少，睡得更久更香甜。简单来说，你想有一个好睡眠，必须让自己足够累、足够困，看到床就代表睡个好觉，这样就能形成良性循环。而失眠的人躺在床上，有1/3的时间都处于紧张、挫败的清醒状态，所以看到床就联想到失眠、焦虑和恐慌。只要改变不好的习惯，睡眠就能改善。我们在焦虑症的自救2中也讲到大脑的4层结构，我们的意识思考是在大脑皮质，是最上面的一层，而这些反应在大脑的最底层脑干就产生了。我们需要反复练习好习惯，才能改变和稳定大脑神经元的链接。因此，助眠的第一个好习惯，无论你昨天睡得怎么样，每天都在大致的时间段起床，不要赖床，周末也不例外。你可以安排一些起床后自己喜欢做的事情，像冥想、读书、锻炼和遛狗，这样能让你更有动力起床。很多人会在周末或者失眠后补觉，但这样长期会导致失眠，因为补觉会让身体清醒的时间推迟，日照和运动时间推迟。如果再按平时的时间上床睡觉，甚至为了有更好的精力工作提早上床，就容易导致失眠。周末失眠很普遍，主要原因就是周末赖床。如果的确很疲劳，可以多睡一小段时间，清醒之后就起来，晒晒太阳，运动一下，或在补觉之后推迟晚上的睡觉时间。只要定下固定的起床时间，你会睡得更快更熟，半夜醒来的次数和时间会减少，床成为强烈的睡眠暗示。助眠的第二个好习惯，困了才上床。你越早上床，在床上躺的时间越久，睡前清醒的时间就越长，就越容易失眠。所以要养成不困就不躺在床上，躺在床上就是睡觉的习惯。正念就是正知正念，在这里就是要练习觉察自己犯困的状态，像脑子断片、睁不开眼、打哈欠，一行字读了几遍都没明白，点头瞌睡这些。这时大脑褪黑素开始分泌，不要根据外部信号上床，像根据时间、家人准备睡觉或者电视结束，要保证上床的时候自己正好昏昏欲睡。如果错过了这个睡眠时间，晚上11点左右，身体就会产生皮质醇，让你保持清醒到凌晨2点。在睡前1个小时，你要练习平静下来。如果犯困的时间太早了，比如晚上7、8点就困了，你可以做一些让自己放松的事情，比如冥想、做一些家务、读一些轻松的书、听听放松的音乐、看一些能放松的视频，比如像我的视频，基本上你看着看着就会犯困。远离那些能让你紧张兴奋的信息，包括打电话、争吵、做计划、打游戏或者看恐怖片和剧情片。也不要整晚躺在沙发上看电视、刷手机，这样会让人更精神、更难入睡。多站起来走走。为了加强大脑对床和睡眠的关联，也要避免在床上看电视、工作和学习。第三个好习惯，练习正念冥想。这里还是要说明一下，正念冥想与任何宗教无关。这就像慢跑，50年前没有什么人会去练习慢跑。如果你在公园里大街上慢跑，大家会以异样的眼光看你。
这傻子吃饱撑着。但现在公园里常常有很多人在跑，因为慢跑对身心健康的帮助已经被大量研究证明，而且这个观念也逐渐被大众广泛接受了。正念冥想也是一样的，原来一个人在那里打坐，别人也会以异样的眼光看你。现在运动和冥想都是很多人的日常，正念冥想对身心的帮助也已经被大量的研究证明了。有些人明明挺困，一到床上就清醒，这就是已经形成了床就是清醒的心理暗示。这时可以坐起来练习正念冥想，如果的确很累，也可以躺着练习，能坐着还是尽量坐着。我们就以观呼吸为例，完整的观呼吸一共有16步，已经做了专门的视频，要练习全套的可以在那里练习，也有相应的引导。这里是针对睡前放松身心，帮助入眠。先找到一个安静的空间，没有打扰，可以跟家人或者朋友商量好。如果准备睡觉，先把睡前的所有准备工作都做好，洗漱完，穿着柔软舒服的衣服，最好是坐着，坐姿可以是端坐，也可以单盘、散盘或者双盘，自己选择最适合的姿势。背部别靠着椅背，脊柱轻轻向上挺直，不用过于用力，肩膀稍稍向后张开，能感受到身体自然而放松。双手轻轻地放在膝盖上，或者叠放在一起。结不结手印并不重要，重点是姿势能帮助自己放松。下巴微收，眼睛通常是闭着的，这样更容易专注。如果练习过程中出现昏沉、昏睡，可以改为在床上躺着继续练习。如果精力不足，可以直接躺着。如果睡着了，很正常，说明你身体疲劳，需要休息，不要有任何压力。现在开始觉察呼吸。呼气时，心里说出；吸气时，心里说入。气息短，心里说短；气息长，心里说长。如实觉知呼吸的状态，不做任何控制，只是放松和觉察。根据呼吸的状态，心里说粗短、入短，或者粗长、入长，就这样保持专注。你不用出声音，心里说就行。如实觉察呼吸，粗短、入短、粗短、入短。你会发现你的思绪开始飘散，可能是明天的计划，或者是过去的回忆，或者有些担心。轻轻提醒自己，
当下真正的焦点在哪里？想着计划，心里轻轻提醒自己：计划，计划。想过去的事情，提醒自己回忆，回忆，或者担心，担心。再把注意力轻轻拉回到呼吸上。每次思绪飘散，都是这样轻轻提醒自己，再拉回到对呼吸的觉察。下一步，知悉变身。现在对呼吸的觉察已经清晰明了，开始观察呼吸的整体。吸气时，感觉气息遍满全身，特别是身体不舒服的地方，大脑、颈部、肩膀、心、肝、脾、肺、肾。再轻轻的呼气，通过自然的呼吸去充满，能感受到气息在充实和温暖这些部位，乃至充满了全身每一个毛孔。心里说：变身，变身。如此反复，一直到身体稳定。这期间可能会流眼泪、哈欠，如果困了，就上床睡觉，同时继续保持对呼吸的觉察。如果不想睡，就打起精神，继续坚持，就能更进一步，身心会产生喜乐。这时只是保持觉知，不再分别呼吸的粗入和长短，就像只是看着一切，而不去分别好坏美丑。这就是舍。内心挑起任何想法，只要在心里用一两个字轻轻提醒自己，再回到呼吸上。身心的喜乐会越来越明显，看着身心的喜和乐，轻轻提醒自己，舍。呼吸会变得越来越轻，越来越微弱，甚至消失了，还是保持知道，不去控制，就这样继续专注下去。是，是。整个过程，不管是呼吸，还是各种想法和感受，不管是物质的，
还是精神的，一切都是无常千变的。我们所拥有的，唯一能把握的，就是这一呼一吸的当下。是啊，是啊。如果你想继续做下去，可以不用理会下面的内容，继续做。现在你已经完成了观呼吸练习，轻轻活动一下肩膀、脖子，搓热双手手掌，轻轻地放在两只眼睛上，慢慢地睁开眼，轻轻拍打后脑，按摩头部，重新感受一下你的内在和四周，看看有没有发生什么新的变化。这就是观呼吸的临睡前引导，在睡前都可以练习，起床后可以练习完整版本。别小看了这些练习，只要能坚持，这些练习就能改变大脑的神经链路，让你更放松和快乐，更自如地面对各种压力。冥想练习需要天天练习哦，这样效果就会越来越明显。大家可以把练习的问题和体会发到自己的动态上，主题是一个井号阿涵正念打卡，并且你好阿涵，我会定期回复的。好，今天我们就学习到这里。我们回顾一下，我们学习了正念睡眠的作用，睡眠的5个阶段，为什么会失眠，能吃安眠药吗？改变对失眠的想法和行为。第一，树立信心和安慰剂效应。2，养成助眠好习惯。讲了3点：第一，定时起床；2，困了才上床；3，正念冥想。如果能坚持练习这些内容，你的睡眠质量肯定能提升和改善。加油哦，各位！欢迎大家关注公众号你好阿涵，只跟你说纯正不忽悠可实践的正念冥想。正念冥想，我是认真的。希望各位点赞、收藏、转发、关注，一键3连，把这些内容传播给更多的人，会让更多人平安吉祥，一切顺利。谢谢支持。